比方讲，我这样子的，我要变了，我的手松掉，我落胯，啊，我的手到哪就到哪，啊，到哪就到哪，有没有？哎，这个一到这边就到这边，只是我到哪边停而已，好像就两只废的手。可是呢，你根据需要给它一个形状，然后这个形状，看不到，废了，是不是？废了。然后下一动起来，胯一卷起来，啪，被这个甩上来，是这样子，啊，就是手不要用了，手就废了。听不懂啊？颓废风就对了。哎，颓废风。可是颓废里面有一点希望。是。啊，是因为你还是有一个形在嘛，你还是有一个想法嘛。那个希望从哪里来？从跨当跨。那个希望是你的意图啊，你还是有一个意图啊。嗯。所以我是颓废达到我的意图嘛。是不是啊？这个要捋了，啪，看，啪，是不是？这个力量当然带起来这个力量嘛，是这样子。那我在这边，啪，就到这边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啪，当然是这样，是这样子，啪。有没有？就这样子，就保持到架构就好了，手就放掉了，啊，就这样子。就到这里了吧，因为你看一收当然是这样子啊，大啊，听不懂？用你那个力量的转换，把手很废的手去带到那个位置，不要用肩膀啊，去试试看，这样不行啊。所以你就会发现到，你看我这样起来，我这个关节必须松。当我做这个的时候，我这个关节在转一个圈。你这个关节没有松，你就做不出来这个。这个地方是有一个，你看这里有转一个圈，它才会废呀。看不懂？要中风了，摊一边这个手。你们没有看过中风的吗？有吗？他这个手要动很重嘛，他都是这样子嘛，是不是？他都是这样动嘛，你就学这样动嘛。他那个才是真正没有力量的手，可是重量在，非常重。那么懂？你们先这样试，先把手废掉。你看那个肩没去。